首先我们选取笔型工具，可能一开始你画的并不是你想要的那个图形，不过没关系，先画个大概，然后呢，再用选取工具来修改这个线段。那像这边要往上凸，所以我们必须更改这个。可是我一移动这个的话，左手边这个凸出去的会跟着动。如果你不想让它跟着动的话，你就按 Alt， 然后再去移动它。那这一条线有点歪歪的。你可以再继续往下调，调到你喜欢的。那你选完以后，如果要填颜色呢，你可以把路径点路径，按右键，把路径呢变作什么？制作选取范围，它就会根据这个路径呢选出一个范围，然后羽化强度设定，好，它就选起来了。那再来，我们再把颜色填进去，把背景图层我们把它改成一般图层，左键点2下，然后再用油漆工具填入我们的前景色，看你要什么颜色。假如要蓝色，然后呢，再把左键点一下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